Testing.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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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Testing.各位香港市民、香港大學校友、教職員、改學生，大家好，我跟代表香港大學學生會評議會、大學事務委員會、感謝各位撥勇出席試試光復港大首位我城集會。唔經唔覺咧，已經嚟到7月12號啦。一個月前嘅6月12號，警方濫用武力，初步鎮壓一班手無寸鐵和平理性嘅示威者，更甚反指示威活動為暴動，冷暴市民。 可惜林鄭政權仍未願意聆聽民意，促成6.18萬01人大遊行，由各種不屈合作運動，以至7.10立法會。而事件過後，極權依然名難不明，一意孤行，視百萬民意如無物。而歸根究底，7.1嘅衝突嘅導火線，顯然係因為政權嘅傲慢，以至到一眾市民抱住必死嘅決心，誓保香港嘅未來。 林鄭橫蠻嘅態度更加斷送咗幾位市民寶貴嘅生命，我哋同心痛在我哋做唔到齊上齊落，我哋憤怒怒在政權草菅人命與民為敵。對於7.1衝突，將場喺7月3號發出聲明，譴責破壞性嘅行動，並呼籲各方理性而務實，努力解決紛爭，莫再訴諸對抗。 一份聲明引起一眾校友私心不滿，因為佢選擇性譴責示威者，無視政權以及警方嘅暴行。一眾校友私心亦因而發起聯署信，向張翔施壓。然而，張翔喺回覆電郵之中，非但通篇言之無物，所述嘅論點更加只係重複先前嘅言論，未見反思反省之意。虛無嘅論調更顯其欠缺基本嘅批判性思考。 張翔教授強調自己係科學家，其言論咧只係為咗譴責暴力。可惜人類社會咧就不如電腦世界咁，只有一同埋零。人生更不如科學公式咁一成不變。又見於此，港大眾人要求張翔喺今日中午12點正之前正面回應眾人訴求，可惜直至死線，亦未見張翔回應。 一言輕邦，一言喪邦。我等今日聚首於此，並非大興民自辱、批鬥師長。縱然應當明瞭香港大學有着百年基業，領導佢嘅唔能夠係好似一個政府官員咁玩弄語言藝術嘅偽君子。張翔一言一行，代表住港大千萬人，但佢喺未明察民情之下妄下判斷，更甚口說譴責暴力，但不譴責政權，乃至警方嘅暴力，選擇性批評。 更見不如學生同行，而當面對眾人批評嘅時候，張翔妄想民意出嚟報道作藉口開脱，但係反送中為香港壓根最大型嘅社會活動，而且民間訴求明確。若果張翔如此亦都不能夠追上學生，或者大眾嘅步伐，或者自認未夠了解香港民情，香港大學校長此一名銜，或者張翔未能勝任。 Ladies and gentlemen, on behalf of the University Affairs Committee, HKUSU Council, I would like to thank you all for coming to the Liberate Hong Kong Defend Our City Assembly. 1 month ago, on 12th of June, the abusive and violent police force assaulted countless peaceful protesters and claimed the movement to be a riot. The ignorant attitude of Carrie Lam towards public opinions caused 2,000,001 Hong Kong citizens taking to the streets on 16th of June. However, the regime is still showing absolutely no intention to respond to the demands of people. After all is said and done, the underlying cause of the July 1st incident is inevitably the arrogance of the regime.
The harshness and ignorance of carrying them has led to the death of several citizens. Not only are we disheartened with the sacrifice of our counterparts, but also we are furious with the government for being the enemy of citizens. In Xiangzhang's response to the July 1st clashes issued on 3rd of July, he condemned the actions of protesters and his statement evoked anger of students, alumni, and teaching staff of HKU, for he is neglecting the abusive actions of the government and police force. Alumni, teachers, and students have therefore initiated a petition to put pressure on Xiangzhang. Nevertheless, in the reply email of Xiangzhang, no introspection can be seen through his endless empty talk and redundant arguments. Through his speech, it is also evident that he is lacking in basic critical thinking. Emphasizing himself as a scientist, Xiangzhang is just condemning violence in his speech. However, our society is not that simple and just black and white. In the light of this, students of the University of Hong Kong demand a response from Xiangzhang before 12 noon today. Sadly, we couldn't see any of his response before deadline. HKU is a university with more than 100 years of history. He who leads the university shall know that his words can be mightier than swords. However, not only did Xiangzhang recklessly make his judgment without adhering to community sentiments, but also he refused to stand by and with students. In the face of criticism, Xiangzhang would like to use "I'm new to HKU" as an excuse for a perfunctory attitude. If Xiangzhang can't interpret the clear appeal of students in the anti-extradition bill movement, or he thinks that he doesn't understand the current situation of Hong Kong, he may not be a suitable person for being the president and vice chancellor of the University of Hong Kong. The assembly today aims to deliver a stern warning to Xiangzhang. We, the students, alumni, and teaching staff of HKU will continue to pay close attention to every single act and word of Xiangzhang. We will always do whatever it takes to protect the University of Hong Kong. 接下來我們邀請一眾師生就事件的事件作出感應。現在先有請香港大學學生會評議會大學事務委員會處理主席黃靖峰同學。 May we now invite the Acting Chairperson of University Affairs Committee, HKUSU Council, Wong David Kenneth, to come onto the stage.各位港大的同學、教師、職員、校友和社會上一眾關心港大的人，其實我們學生的訴求從來都十分之簡單，亦都十分之清晰：一、收回7月3日的聲明，停止譴責示威者；二、承諾保障港大教職員和學生的言論自由；三、承諾不會處分參與社運的學生和教職員。 今晚集會的主題叫做《光復港大，守衛我城》。守衛我城的意思顯而易見，除了向一眾反送中抗爭者致敬之外，我們今晚的集會亦都是要向港大高層展示我們港大師生、校友守護我們香港人人權自由的決心。面對政權的暴力， 我們一定會竭盡所能守護我們的權利和作為人的尊嚴。而光復港大是針對我們校長在7月3日譴責示威者的聲明，將場譴責片面的武力，但無視政權和警察的暴力。就正正是一個月之前，當警察向我們學生和示威者 發射橡膠子彈和超過150粒催淚彈的時候，我哋校長偏偏隻字不提，視若無睹，實在係令到我哋蒙羞。所以我哋今晚光復港大，就係要將場收回7月3日嘅聲明，維護翻我哋港大8年嘅聲譽。將場作為港大校長，一言一行都係代表港大。 無論佢係以個人身份定係大學嘅身份發聲也好，喺張場俾全體師生嘅電郵入面咧，有一句令到我特別覺得不屑嘅。佢話 ：As a scientist, I speak my mind. It was never my intention to please or to place blame.
令人不屑的地方，在於他在利用科學家的這個身份去掩飾自己失言的過失，背棄了代表港大的責任。一個人背負公職，就要有放棄個人身份的覺悟。無論你是一位丈夫、父親還是科學家都好，人家都只是會記得你是代表香港大學。張翔教授，作為學生，我們不需要你用文字來取悅我們，但我們希望你能夠展示出作為香港大學校長應該有對於學生的關心和對於社會的洞察。如果你同我們一樣相信大學是建設社會未來的地方，是守護民主自由的地方的話，我們期望你能夠站出來成為大學之道的守護者。如果你連最基本一篇短短的聲明都令到我們令到社會失望的話，你叫我們怎樣對你剩下四年的任期投以信心呢？我們希望今晚你會明白，我們的憤怒來自於我們的堅持，那份對於香港大學這個名字的堅持，那份對於香港大學生這個身份的堅持。在整個逃犯條例修訂的爭議裡面，作為罪魁禍首林鄭是港大的校友，張建宗在港大的歷史系畢業，而任由警察濫權毆打學生、毆打記者、毆打示威者的警務處處長盧偉聰亦都是港大社科校友。所以有人說今次其實整個逃犯條例修訂爭議是一班港大校友搞出來的鬧劇。也因此令到我們港大學生有更大的決心和責任感，要投入在這場反送中的抗爭裡面，挽回我們港大八年來的聲譽。我們憤怒全因為我們關心這個地方，我們關心香港大學，正如我們關心港大香港這個城市一樣。港大這個地方從來和政治是密不可分、不可分割，而差不多每一位港大校長呢，在他的任期裡面都一定會經歷政治危機。鄭耀宗就因為中庭耀事件而黯然下台，在徐立之在任期間也發生過818李克強事件，引發過千名的師生在這一度中山廣場參與抗議港大818殺害自由集會。馬飛森的十大校長反港獨聲明都引來極大的爭議，處理政治危機差不多是每一位港大校長的任務。但如果張翔教授你連一篇簡短的聲明所引起的公關災難都處理不到，在日後社會狀況越來越動盪的香港，我們又怎樣有信心將港大交在你手裡面呢？張翔教授，其實認錯並不可恥，但反而死性不改才是最無恥。而我們看到林鄭就是最活生生的例子。張翔自從在7月3日的聲明發出了之後，他一直都很強調說、我很擔心學生、很關心學生，但究竟其實做過什麼來呢？他有沒有嘗試了解過我們的想法呢？如果他真的希望了解學生、關心學生的話，我相信他這一刻應該在這裡聽著我們說我們的聲音、我們的想法。到最後，如果張翔教授你真的仍然有作為港大校長的那份責任心和使命感，我們希望你能夠正面回應我們的訴求，不是再用模糊不清、空泛的文字來敷衍我們，也確確實實地承諾以行動回應我們的聲音、我們的訴求。多謝各位。接下來我有請香港大學政治與公共行政學系陳祖偉教授。 We will now invite Professor Joseph Chang from the Department of Public Administration.
各位同學、各位校友、各位老師同埋行政人員啦，就或者出邊有啲校外嘅人士，咁大家坐喺度有個好強烈嘅心，就係光復廣大，守護我城。大家深愛廣大，我自己都係。我喺香港大學咧就已經教咗29年啦。大大小小嘅香港大學嘅過去風波，頭先前會長咧提過嘅咧，我都有積極參與。頭先佢提及鄭耀宗、鍾田耀事件咧，係好早嘅。我嗰時候仲係一個好低層嘅教員咧，就我係其中一個發起校內老師嘅一個簽名運動，嚟到去表達我哋對嗰陣時嘅校長嘅不滿，同埋希望咧成立一個獨立嘅調查委員會去查佢。結果佢就落咗台。嗰陣時我都唔怕自己嘅前景咧，就覺得做應該做嘅事。其實今次喺度講嘅已經係第三次，第一次就喺2014年，第二次咧就係、是、陳文敏教授佢副校長嗰個任命咧係。引起很大的風波。咁我同文學院的另外一位教授 Timothy O'Leary 就一起辦了一個師生的靜默遊行去抗議。嗰時候我哋諗住只係得200人參加，點知嗰日有2000多人參加。所以雖然我唔喺港大畢業，但係港大咧係一個我愛的學校。就所以大家見到好像跟我一樣，我同你一樣見到張翔校長寫一個第一個聲明我覺得很失望，亦都很不高興。咁我就除了我在 Facebook 轉載同埋批評話呢個係毫無作用的只會由政府官員出的一個聲明之外咧，我自己問自己，咁我可以做啲乜嘢咧？咁於是，我嘗試諗，我作為一個老師，如果我係張翔，我係校長，我會寫一個乜嘢嘅宣言咧？咁樣。咁後來咧，我就喺我 Facebook 嗰度 post 咗一個宣言咧，可能有啲同學睇過，但係都有可能有好多人冇睇過。咁咧，我就好短嘅啫，因為校長係用英文寫，咁我用翻英文寫一個 alternative statement 啦。咁我喺度，首先咧。就想讀一次俾大家聽下。If I were Hong Kong U President and Vice Chancellor, I would issue the following statement. I'm disheartened to see that our young protesters found themselves in such a dire situation that they had to risk their lives and possible imprisonment by breaking into the electrical building, defacing the walls, and vandalizing selectively to amplify their political demands.These activities are condemned by many people and punishable by law. But as a scholar, I firmly believe that we must seek to understand. And as a teacher, I feel that I must first reach out to listen before I arrive at any judgment. I urge all parties, in particular the Hong Kong SAR government, to try their best to give our desperate young people a glimpse of hope.So that they no longer have to resort to illegal and self-destructive behavior to press their demands. 咁呢段就係我寫咗，就可以話我生平第一次嘅二次創作同埋抽水嘅行為，都幾成功，因為好多人就轉述啦咁樣，咁亦都獲得今晚嘅大會主持垂青咧，俾我嚟呢度講嗰兩句説話。當然我亦都。因為呢段嘢咧，就校長都邀請我見面，咁就我哋講咗好耐，單一 one to one 嘅一個對一個咁樣講咗一個好長嘅會面同埋討論。咁當然我唔能夠話轉述佢講啲乜嘢，我只可以講一講我嘅印象就。即係我覺得佢其實係一個非常關心大學嘅校長，佢做咗好多
改革咧，其實我哋從老師嗰度嚟講咧，都係正確嘅。即係譬如我哋每年都要俾大學評核嘅，好煩嘅。我哋投訴咗好多次，咁佢話每年都係太多啦，要改到三年先一次。咁呢個令得我哋多啲時間去聚精自己嘅研究，多過係猛喺度填表交代俾人評核。咁佢嗰日嘅會面，我覺得係好誠懇，同埋大家好暢所欲言。如果大家認識我嘅話，我應該知道咧，我係事無不可對人言嘅。我對住邊個都係講同一番説話。無論嗰個有幾高級嘅官員，至到特首，到一個學生，到一個老人家朋友，我都係講同樣嘅説話。咁我覺得佢係聽咗我講，就佢俾我一個感覺咧。當然呢個係感覺，未必一定係就係佢嘅人就係咁樣啦。因為反正雖然我同佢喺校委會共事嗰段時間，同埋今次詳細會面咧，呢、這個都係一個片面嘅理解咧。就佢係一個喺 Berkeley 做咗教授好耐嘅人，佢俾我覺得應該佢係會前守大學裏邊嘅自由言論自由。同埋學術自由，起碼今次我同佢對著幹啦，可謂啊，令得有啲比較保守嘅校友咧都不高興。佢主動接觸我就話絕對即係理解同埋包容喺大學裏邊嘅即係唔同嘅意見。其實我今次寫呢段所謂二次創作咧，純粹係發泄下自己嘅不滿之外咧。我都係諗住佢依份嘅宣言，的確係會造成一定嘅傷害，係好多學生會好不滿、好傷心嘅。咁我覺得作為一個老師，如果能夠自己寫出嚟，俾社會人士、校友同埋學生睇到，原來香港大學裏邊仲係有唔同嘅老師有唔同嘅意見嘅。呢一個不同意見得到表達咧，其實係好重要。咁所以都好多回響，都覺得即係起碼哦，原來仲有一啲老師咧係唔同意校長，同埋有一個另外嘅睇法，係一個對學生有一個 sympathetic 嘅睇法。咁張翔佢自己都面對我呢種批評，佢都即係接受同埋即係包容，或者呢種即係肯定呢種咁樣嘅所謂 diversity of opinions 嘅重要性。咁當然佢多番。在公開和私底下說自己一個科學家，以及只是來過香港一年，對香港政治不是太掌握，我相信這是一個事實。我自己認為就是當你第二年做校長的時候，就沒有再沒有這個藉口了，你沒有再這個藉口說你不認識香港政治，被他必須要快快地去認識。為什麼我們的年輕人可以冒住生命嘅危險、自由嘅喪失、前途嘅盡毀，走去立法會衝擊，嚟到去表達自己的政治訴求，俾警察打，吸取兩煙。身為校長必須要了解，冇了解就冇發言權嘅，其實係更加唔應該咧，未了解咧就先否定。咁我覺得。大家今次喺度俾佢一啲壓力係非常之重要，等佢自己快啲做多啲功課去理解。當然，佢雖然喺外國做咗咁多年，深受一個帕克萊嘅自由校風所影響，但係佢自己嘅政見、佢自己嘅政治文化、佢自己政治嘅素質如何係另一個問題。他可能在這方面跟香港社會一些所謂進步的力量，包括大家同學呢，是仍然有一段大的落差。怎樣處理社會的紛爭和矛盾，怎樣對待暴力，可能他真的跟大家是有一些不是那麼容易可以立刻一時三刻可以解決的一個矛盾。那面對一個這位咁嘅校長，我哋應該點嘅態度呢？批評、譴責，大家都做咗。要求見面，我相信見咗一次，將會繼續見面。咁係咪應該進一步逼佢收翻
佢嗰個第一個聲明咧，雖然佢已經喺第二個聲明裏邊話，即係佢反對任何人嘅暴力，任何 parties 嘅暴力，唔係淨係針對立法會嘅嗰一次嘅。咁喺度咧，我自己有個人嘅一啲意見，啊，大家唔一定同意，我只係拋出嚟同大家分享一下，就係、是、喺香港社會其實咧，仲係我哋要知道有一部分人咧係。相信暴力是錯的，是你違法就不對的、啊、搞亂秩序就不好的。很不幸，你可以說是香港還有些人是持這個態度的，他不看背後的成因，不看這些行為引起的可能的希望和機會。但是你要知道這些人的看法並不是一些所謂大是大非上面很明顯他是坐得很交關的看法。我作為一個研究政治哲學的學者，我知道在政治上面 disagreement 不同意是非常之罕，非常之常見。當然在美國有些大學校長講錯說話是真的導致他落台的，譬如哈佛的大學校長只是講了一句說他覺得女人天生沒有男人那麼厲害，跟住就俾大學嗰啲教授 vote him down， 佢就辭咗職。即係有啲大是大非嘅嘢，如果你講錯咗，你都幾弊，係要負擔政治責任。喺呢個問題，我哋應該點樣對待暴力？我自己有啲睇法，我今日冇時間同大家分享。當然，我認為今次係絕對我係好理解、好同情呢種嘅行為。但是如果有些人認為這件事是不對的，是要批評譴責的話，我只能夠說這個是我們不同的意見。我們是要逼他收回這個言論不行呢？這樣如果這個這樣的說法呢，就會有些像，就不是說是，就在西方的校園社會裏面，那些 political correctness 政治正確的那些運動呢，就是當某些老師或者某些 speakers 講了一些不對的東西呢，就是不單止你要譴責他，並且你要 silence 他，並且是要就是要 shame 他之後趕他走這樣。那我就覺得可能但凡去到這些真的有政治 reasonable disagreement 的東西，或者甚至你是 unreasonable 但不是很明顯是大是大非的 disagreement， 譬如同性戀啊、種族的問題 啊或者是這些對暴力的秩序的看法呢，就我覺得在這裡如果你不滿大可批評、大可譴責，但是如果要逼一個人要放棄某他在要他放棄這個立場呢，可能呢就你這種政治行為方法呢是逼他放棄這個立場呢，可能咧係會即係會過咗線。喺度我要交代另一個，我今即係今次我話第三次企喺度，我第一次企喺度講嘢嘅就係2014年雨傘嗰時候。嗰時候喺金鐘已經係全部佔領曬，香港大學嘅同學就喺一個下晝就喺呢一度。所參與的人比今晚還多，全部坐曬，他們就要商討香港大學，我們做香港大學同學可以怎樣做。當時馬飛森校長還未回到香港，他剛剛在外遊，就那時的學生會會長梁麗閣主持這個會議，他就說我一直都收不到校長的回覆，是不是支持我們這個運動，是不是要譴責即係警方諸如此類嘅 details 嗰啲講法唔記得咗。咁佢就話佢會俾一個最後限期校長，如果佢唔喺某個時候覆我嘅話咧，我哋係咪要考慮佔領校長室？我嗰時候亦都係被邀請講話嘅時候，我係啱啱又係後即係學生會之後講嘅，跟住學生會會長之後，咁我就。當然表達即係同學能夠走去佔領是一件很勇敢的事，我亦都係好欣慰。
但係我講咗説話，我話戰場應該喺金鐘，唔應該喺香港大學。你都未知道你嘅校長究竟終於係咪可以企喺你嘅邊？你咪可以 win him to your side。如果喺未進行呢樣嘢之前，你將佢變成一個你打擊嘅對象，你去佔領佢，你可能喪失咗個機會，可能將佢 attention 啊轉化咗去香港大學內部嘅一個鬥爭。咁大家，我希望即係嗰時候，我就希望同啲同學三思。咁結果佢哋都冇咁做。結果馬飛生翻到嚟係即刻同學生會會面，而且佢係好支持學生。你都知道，佢都去過現場去探訪啲學生。當我被委託一個任務，同學聯同埋政府做一個中間人嗰時候，我第一個要求會面嘅地點就喺馬飛生嘅校長嗰度，校長府。馬飛生本人咧係非常之支持，佢亦都親自在場，同我同政府嘅官員嚟到去即係討論。咁所以咧，我覺得縱使大家對張翔好失望，我都好失望，但係我總覺得在大學裏面，如果能夠通過繼續的退化，改變的思維，令你告訴他為什麼你覺得今次的衝擊的立法會是不應該譴責的，多些去跟他游說，改變的思想，或者令你起碼明白多些，讓他下一次不會那麼衝動地走出來寫這樣的說話。我覺得這樣可能是一個更好的一個面對這個局面的方法。最後我想說的是，今天到今天，很多香港人已經付上他的生命，他的熱血就政府似乎好像還在大關卡裡面一點讓步都沒有，我自己是非常失望。我都盡我努力去游說，但是是失敗。就終歸我們都見不到有一個獨立的調查委員會出現。咁可能對很多人來說呢，是一個很大的挫敗，前景是很迷茫。但同時我又聽到一些年輕人的聲音，他說我對香港有希望，因為他們的希望呢不是在於政府能夠聽他講嘢，他們希望是因為他們看到香港人那種不放棄、那種團結、那種打不死的精神。今次香港人面對這個危機，而展現出空前的勇敢和決心，保衛我城。我相信呢，今次之後香港已經是變成另一個香港，他進了步。我相信如果我們能夠保持這種這樣的決心和團結的心，總有一天道路是由我們走出來的。多謝各位。大家好，我們是聯誼會的代表。眾所周知，港大的校訓是格物明，明德格物，明德二字寄予港大師生要彰顯德行，並且令他們發揚光大，再進一步推己及人，希望港大師生以德行感染他人。但張翔作為港大的校長，不單止運動期間未有就反送中運動進行的時候作出任何的表態，更加留待立法會衝擊事件發生之後才定性該事件為一個暴力事件並予以譴責。作為一個司長，張翔在漠視民意的時候
亦都漠視咗警方嘅暴力同埋政府嘅制度暴力。咁到底喺呢個時候，張翔有冇以天下為己任嘅心去體察民情，關心香港市民嘅集會同埋言論自由被逐步剝削咧？一個學識淵博嘅學者，連惻隱之心都冇嘅時候，又仲點樣可以代表港大嘅學生同埋所有人去明德咧？革物意志就即係指窮救市民嘅原理，但作為香港最高學府之長，佢唔單止未有聆聽市民學生反送中惡法嘅因由，更加喺罔顧學生想法嘅時候，呼籲各方理性而務實咁樣努力去解決紛爭呢個咁天真嘅想法，而無視社會問題嘅根源，以其一孔之見矯枉過正，將被逼上街頭嘅香港人捏造成禍港嘅暴徒，盲目向港共政府獻媚。作為司長，張翔既冇明辨是非嘅能力，亦都冇保護學生之力。咁如此顛倒黑白嘅校長，到底又係咪可以兑現革物意志、窮救市民原理，肩負傳道之任，將事實話俾學生聽咧？七月一號係香港人奪回立法會嘅日子，一班被政權逼上絕路嘅市民無懼打壓，以行動痛斥港共嘅暴力。對於佢哋嚟講，認同唔係一個必要，但係任何人只要稍有良知，但見一班年青人為香港賭上佢哋嘅前途，痛斥政權嘅殘暴不仁，都必定會企喺雞蛋嘅一方。但最令我哋心痛嘅係，我校校長竟然譴責雞蛋卑微嘅反抗，而唔係港共呢個始作俑者。作為校長、司長，理應對學生予以最基本嘅支持同埋支援，唔係割席或者譴責。我哋唔希望有人會忘記血色六月所發生嘅一切，被政權用橡膠子彈、催淚彈暴力鎮壓嘅香港人，被政權無視嘅200萬港人，被政權推落去嘅四位殉道者，呢啲都係鐵一般嘅事實。港共不但連日以嚟濫用武力打壓異見，更以企圖用制度武力鉛制無權者嘅思想同埋自由。送中惡法正正係一個最佳嘅例子。所以真正要被譴責嘅係呢個沾滿鮮血、喪盡天良嘅屠夫政權。校長亦都曾經表示，會喺監警會調查之後先對警方嘅行為作出定論。但係點解反而對抗爭者嘅行為就妄下定論再加以譴責呢？我哋好希望校長可以深思熟慮，究竟破壞香港嘅係邊個，武力嘅係邊個，然後立即撤回聲明，而唔係不分青紅皂白咁樣企喺高牆嘅一方向港共獻媚。咁呢一個行為係實在愧對先賢。七月三日，校長喺七一立法會衝突事隔兩日後回應事件，當中講到要對話修補社會撕裂。縱然林鄭政府一直以嚟多番強調要做好青年工作，積極與各界溝通，了解社會訴求，但是香港人清楚知道這一切其實都只是空話，是公關的伎倆。先有拒絕與大律師公會對話，後有私下邀請大專院校學生會進行閉門會議。七月三日至今，校長亦只有出來接過學生的請願信，而在昨日他說希望與師生對話，但他明顯他沒有兌現承諾，與林鄭政府可謂如出一轍，令人質疑他是否真的真誠地想了解學生的訴求。相信這麼多位港大人絕對不接受一個不以學生為本的大學管治，正如不接受不以民為本的港共政權。如果張翔希望積極與各界溝通，這樣的話，他理應要以林鄭作為反面的教材，要經常與學生、教職員和校友展開公開對話，否則張翔只不過是站在道德高地盲目批評現況。張翔提過重視港大表達的自由，亦都強調從未有學生或者教職員因為參加和平合法的社會運動而受到紀律處分，但必須要知道這場是一場公民革命，不少的示威者是冒著被起訴甚至被定罪的風險，一旦有任何學生不幸被起訴，他們要面對大學的紀律委員會，要負上一定的責任。我們深信港大作為碩果僅存的自由堡壘，理應誓死捍衛一切的自由，特別是在現在這個瀰漫著白色恐怖的香港，我們要盡力保護仍然願意站出來的一群，希望他可以堅守到自己的諾言，並以行動證明承諾絕對不會追究任何的學生和教職員。
大家，我相信你哋作為香港人、港大人，都喺呢一兩個月入邊有過無數次嘅失望。我哋喺呢段時間入邊目睹過呢個政權有幾咁醜惡，當權者有幾咁無道，呢個香港有幾咁陌生。在座嘅所有人都會希望見翻以前嗰個開明自由嘅香港，所以先會不惜一切咁樣去爭取抗爭。我唔知道大家有冇試過因為擔憂香港嘅前途而喊過，為咗睇林鄭冇用嘅記者會撐到四點幾未瞓，或者因為擔心身邊嘅人嘅安危而瞓唔著，甚至擔心會有更多嘅烈士出現而喊到好似隻狗咁。但係，就算香港有幾咁失望同無力都好，我哋係永遠都唔會絕望，因為真正嘅香港人係會為佢哋自己嘅屋企一次又一次咁樣爬翻起身，永遠會企喺同一陣線，唔會譴責、唔會割席嘅一班人。張翔作為香港大學校長，作為我哋嘅校長，我哋希望佢可以嘗試修補撕裂，而唔係去譴責一班充滿熱血、不畏強權嘅年青人。我哋希望亦都要求佢可以同時見到濫用暴力嘅香港警察，同埋肆意使用暴力嘅獨權政府。最後，我哋希望光復港大，守衛我城，唔單止會係今日嘅集會名稱，而係咁多位港大學生、校友、教職員去體現校訓明德格物嘅宗旨。多謝各位。大家好，我是香港大學學生會醫學會幹事會的主席。我先跟大家講個故事。在1919年5月4日，中國發生了革命性的五四運動。當時北大校長蔡元培最初是反對學生外出示威，他認為學生是應該先讀好書，更加曾經一度站在北大的校門，企圖出言勸止學生去外出示威，結果得到什麼？就是惹來學生的噓聲。他即使是沒有參加遊行活動，跟學生的立場不同，甚至乎是被學生攻擊，他最終選擇了去親力親為地支持在五四運動中的所有學生，更加是以北大校長身份去營救被捕者，聯絡了其他13Testing, bye, 唔該曬 ，OK。好，更加係聯絡了其他13間大專院校的校長，一同向中國政府去施壓，希望政府可以釋放翻示威者。他要營救和保護的是一班同他政見不同，甚至乎是報以噓聲的學生，但他仍然可以發揮著他老師和校長的天職，放學生的利益在首位。今天支持修例學生也好，反對修例的學生也好，講到尾我們全部都是港大學生，而張翔他亦都是港大校長。我不會奢望張翔校長可以好像蔡元培那樣將自己的身家性命完全是置諸不理地去營救學生，但如果張翔校長你聽緊的話，我很希望你至少可以履行回為人師表的責任，可以效法蔡元培的精神，不論政見亦都可以尊重學生的言論自由和表達自由，令到香港大學作為我們香港的一等學府，可以更加體現民主和自由等等的核心價值。多謝各位。大家好，我是香港大學學生會法律學會的主席。今天我們來到這裡，大家的目標都是一致的，就是要表達我們對張翔的不滿。第一，我們看到張翔的聲明，他的言辭是冷血毫無誠意，和一個冷冰冰的政治機器是沒有分別的。他第一份聲明只是重複了那班自以為高高在上的所謂中環精英管治班子的論調，他只是一味地譴責所謂的暴力事件，不問因由地將這次沒有人因此而受傷的事件直接標籤為暴力的事件。而且即使他提出雙方是要對話以及求同存異，但是他的語氣聽下去就好像敷衍了事的一些公關的工程，他是完全沒有針對到這個問題的核心所在，以為學生是會因為這樣
就唔再追究落去。對於咁樣一個完全冇誠意嘅一個表達，我哋係感到極之失望。第二，我哋見到張翔嘅聲明係前言不對後語，自相矛盾。佢話佢要反對暴力，但係偏偏佢哋真正嘅暴力係視而不見。佢第二篇聲明提到佢無論係咩種類，無論係邊個人施加，無論係乜嘢途徑嘅暴力，佢都係完全反對。但係我哋見到嘅結果就係、佢只係譴責咗我哋嘅抗爭者，可能打爛咗三五塊玻璃，可能佢對呢三五塊玻璃有情有獨鍾啦。但係佢對於政權使用制度上嘅暴力，無視數百萬人嘅訴求，甚至令到幾名抗爭者因為咁樣逼上死路，佢份聲明隻字不提。對於警務人員濫用暴力，對手無寸鐵嘅和平示威者窮追猛打至頭破血流，佢又係隻字不提。對於一啲持相反立場嘅市民喺撐警集會或者連龍場肆意咁樣襲擊其他市民，同樣地佢都係隻字不提。我哋見到一個聲稱反對任何形式暴力嘅人，喺我哋最尊重嘅人權同埋自由俾人暴力踐踏嘅時候，佢選擇咗視而不見。我哋好希望張翔，你喺講反對暴力嘅同時，你係可以不偏不倚咁樣去評論所有嘅事件，而唔係好片面、好抽離咁樣去作出批評或者指責。第三，我哋見到張翔嘅聲明係完全忽略咗事情嘅前因後果。佢提到所有持份者都要理性務實咁樣去作出討論，並且要喺避免衝突嘅情況下化解分歧。但係我哋見到啲咩啊？我哋見到大律師公會、律師會對於逃犯條例修訂所發表嘅意見，林鄭。Testing，OK。咁我哋見到林鄭月娥呢個政權係完全無視咗嘅。六月九號100萬人上街，佢都係完全無視咗。甚至我哋到依家民間五大訴求，佢到依家都係未試過正面回應。面對一個完全唔放人民喺眼內嘅政府，到底有乜嘢空間去俾大家理性務實咁樣去討論呢？而張翔嘅聲明亦都講到話，7月1號發生嘅事係一個 point of no return。到底要幾咁後知後覺先講出咁嘅嘢？要講嘅話，由6月12號警察開槍驅散示威者呢一刻開始，已經係一個 point of no return。要講嘅話，6月9號100萬人上街，然之後夜晚政府即刻發新聞稿話6月12號照常移動，呢個都已經係一個 point of no return。我哋想張翔知道嘅係，其實 the point of no return 唔係一件事情，係一種覺悟。其實好多人民已經覺醒啦，發覺呢個政府已經係完全失去咗制衡，發現呢個制度嘅腐敗啊，所以我哋更加要捍衞我哋嘅自由同埋法治。呢種覺醒先係真正嘅不可逆轉嘅 point of no return。第四，我哋見到張翔嘅聲明反映出佢唔係一個稱職嘅校長。一個校長應該做啲咩啊？一個校長係應該去了解學生嘅諗法，去聆聽學生嘅意見，而且作為一個調解嘅角色，佢應該做嘅位。他應該是要保護學生，但他做的第一件事是割席，是譴責。他沒有好好地保護他的學生，但他在他回應作了什麼辯護？他說到 As a scientist, I speak my mind. It was never my intention to please or to place blame. 我想大家認清楚一件事，我們要的是一個校長，不是一個 scientist。 我們對校長的要求不是對一個 scientist 的要求。你每個月咁大份糧，你喺 Notes 十樓個咁靚嘅 office， 你掛住嗰個名銜係香港大學校長啊！但係你連你嘅本分都做唔到，呢樣嘢真係令失望之極。希望你以後真係可以好似你所講，仔細咁樣聆聽翻學生嘅聲音，將學生放翻喺你嘅心入面。否則，你只會係一個完全唔配做我哋校長嘅一個科學家。張翔提及到他了解香港一個獨特的地方，而他還在了解香港。如果是這樣，我們很希望你是真的可以付諸實行，認清我們香港獨特的地方。
我哋香港最重要嘅係自由同埋法治。希望你可以好好咁樣認清楚呢兩點，唔好再喺呢啲層面上發表一啲令到香港大學蒙羞嘅言論。咁同時亦都好希望台下兩位男士所指嘅法治，亦都係我哋法律學生一直讀嘅法治。咁同樣啦，最重要嘅係我哋唔希望香港大學用一個百年悠久嘅歷史，但係佢嘅百年美譽係會因為咁樣而毀於一旦。多謝大家。各位香港大學教職員、傳媒人士、各位同學，大家好。本人是香港大學學生會教育學會代表，以下為香港大學學生會教育學會就張翔校長7月3日聲明以及拒絕回應我們訴求的回應。在此我們不厭其煩再一次講一次香港大學的校訓為明德格物。明德是人與生俱來的光明的德性，而格物指的是窮究事物的原理。然而校長的聲明沒辦法回應到這兩點。首先，校長聲明裏面他單方面只是追究了示威者所使用的武力，但是對於政府所使用的制度暴力、警方所使用不受約束的暴力視而不見、聽而不聞，而且忽視了社會不安的源頭，實乃政府牽頭漠視民意、警察濫用權力。校長未有了解事件的源頭，單純只是將責任歸咎於示威者身上，行為實在有違香港大學的校訓，令吾輩側目。校長作為教育工作者，理應心係學生的安危，致力維護學生的權益。然而校長非但未有站在學生的一方保護學生，反而指稱學生未有和平理性表達訴求，將一切的責任置在學生身上，絕非教育工作者所應該做的事。本會認為身為香港最高學府之長，在學術界和社會裏面具有重要的地位，必須要本著良心講出真相的全部，而並非自困學術象牙塔、隔岸觀火，單方面譴責學生，漠視政府的責任和執法之不公。本會強烈要求張翔秉持教育工作者的專業操守，如昔日的蔡元培校長一樣，在橫蠻無理的政府面前支持和保護學生。反佔中運動並沒有一個領袖，亦都沒有所謂的大台，更加沒有一個利益。受傷、流血、被捕，從來都沒有人是希望發生，沒有人希望見到。但是在過百萬人上街示威、和平示威，有示威者以死相間，犧牲了幾條性命，政府仍然毫不退讓，回應都懶理，一次次漠視我們的民意。我們對於校長漠視幾條生命的犧牲，忽略政府對示威者的不公義，只是懂得譴責處於弱勢的示威者，表示深切憤怒。我們強烈要求校長作出明智的抉擇，確守真正的大義，向政府表達我們學生最強烈的訴求。多謝。Good evening, students, teachers, faculty, alumni, and all citizens here tonight. I'm the current chairman of Architectural Society, HKUSU. We're all here tonight united under one goal, to express our common dissatisfaction and anger towards Zhang Xian, his inappropriate statement released on the 3rd of July. It is absolutely disheartening to have heard the Vice Chancellor's remarks about what has happened on July 1st. Firstly, the very fact that Zhang Xian has adopted a blanket covers treatment is universal condemnation towards the so-called violence exposes his inability to inquire and examine the situation of Hong Kong. I'm sure all of us here today are well aware that the conflicts that have arisen have well-defined causes. The lack of any evidence and sincerity in the examination into the true cause of this supposed violence is disappointing, as such a reaction is crystal clear to us. In receiving tertiary education, we are taught to critically examine and inquire into a variety of issues. The lack of that, in this case, should be a reminder to us young people to remain critical and view society holistically, rather than pinpointing on specific events to criticize, or worse, to tick off something
on a hidden agenda. His exact words, I quote, "Make an effort to resolve differences without resorting to confrontations, and that the rift in society could be healed if all parties are able to reach out and engage in constructive dialogues," is rather baffling and almost puts those treated poorly in the increasingly authoritarian system to blame. Instead of making statements that attempt to frame society in an idealistic picture, he should rather consider the fact that the government has made zero attempt in genuinely reaching out and engaging in constructive dialogues. Millions of people marched onto the streets in the past month in an attempt to defend Hong Kong's last frontiers, but was met with little regard, branded as rioters, with all demands left ignored. With this in mind, I can confidently say that the government has made little effort or has even regarded protesters as their opponents in their gruesome game of revenge. Jiang Zhang's assumption that both parties have been insincere in attempting to resolve the differences is yet another example of his ignorance towards the recent events. In this regard, I sincerely hope that Jiang Zhang will make an attempt himself to critically examine and review what has happened in the past month, like what a proper scholar should do. Thank you.自4月28號第一次嘅反送中遊行至今已經有兩個多月嘅時間。6月係香港人對強權表達佢哋不滿同埋對抗暴政嘅一個月，經歷多次嘅遊行同埋和平理性嘅集會，政府依然衝而不聞，甚至係合理化警方嘅暴力。 回歸22年嘅當日，香港人終於以另外一種方法去表達佢哋嘅訴求。但係我仍然堅信，沒有暴力，只有暴政。港大從來同政治係不能夠分割嘅。但係我校校長張祥教授，面對以上嘅種種，只係7月3號當日發表聲明，而聲明僅僅表達佢對立法會暴力事件嘅感到痛心同埋予以譴責。 但係對政權同埋警方嘅暴力隻字不提。唔單止香港大學學生會評議會提出動議譴責張祥，亦有唔少自發嘅學生同埋舊生表達對校長聲明嘅不滿。張祥作為我校嘅校長，佢發表嘅每一番言論，唔單止係代表佢自己，亦都係代表住成個香港大學。香港大學嘅校長張祥當日發表嘅 言論，我可以話係不負責任。我哋嘅公開信只有3項清晰嘅訴求，但係至今仍然未能夠見到校長作出全面嘅回應。張祥自稱對學生非常之擔心同埋關心，但係從未見佢有任何嘅行動，甚至對於暴力破壞文宣嘅同學不聞不問，社會各方撕裂。 希望張祥作為我校嘅校長，以佢嘅良知同埋佢嘅責任心，撤回冷血嘅聲明，停止發表官腔而且欠缺批判思考嘅言論。我等在此光復港大，守衛我城。 大家好，我係李希信同學生會代表李卓林。 近日冷血港共政權漠視民意，包庇警方濫權行為，市民都可在眼內。張祥作為我校校長，保護學生係責無旁貸。佢喺7月3號發表嘅聲明，直至早前接收請願信，佢都隻字不提學生，至今仍然未撤回譴責聲明。聲明嘅第一句就提出立法會大樓日前發生的暴力事件，直接就好似官府咁將事件定性，完全係先入為主。 先前校長無視警方採取過度嘅武力鎮壓抗爭者，
而只是單方面譴責示威者。張翔要知道，要責怪的不是示威者，而是迫使他們抗爭的政府。他並沒有去嘗試主動理解抗爭者為何要在三思過後視死如歸地抗爭，而自他上任以來，至到6月9日起，去到近期的校園內入面的白色恐怖，警察說要搜社堂，一個月的時間，張翔都沒有主動去關心，展現出想跟我們溝通的態度。現在就好像擠牙膏般，要學生不斷地去迫使，完全看不到校長的誠意。教授見到頭破血流的抗爭者，到底又是否尚存同理心？見到新聞上面流血的年輕人，試問校長夜晚又是否睡得著？即使他對學子示威手法不以為然，但最起碼要做到的是尊重和體諒年輕人的表達自由。大學校長的發言不是一種形式上的社交工作，過去一個月的政府即使有人以死相間都沒有顯示過同理心。社會上這個時候正正就需要有公信力的第三方負擔著重要的社會功能，如今教授的處理手法大家都有目共睹，你叫學生怎樣相信你日後去帶領港大呢？我們要的不是為政府立場背書的校長，我等要求張翔務必擔起捍衛和保護學生的責任，正面以行動去回應我們，釐清是非黑白，站在公義的那一邊。多謝。大家好，我是李兆基堂叔生會代表梁永欣。2019年的6月是香港人永遠都不會忘記的一個月，這個月特別漫長，特別難捱，但對很多香港人來說是特別意義重大。這個月裡面有極和平理性的遊行，有不合作運動，有各種不同的集會，亦都有攻入立法會的行動，而政府一而再再而三去漠視市民的聲音，繼續你有你反我有我接埋的時候，其實是直接引致民怨沸騰、社會矛盾升溫、抗爭行動升級的元兇。而我們的校長在7月3日所發表的聲明，將矛頭直指抗爭者，指責抗爭行動暴力，並且認為破壞性的行為應該予以譴責。作為最高學府的校長，整篇聲明裏面沒有流露過半點對社運的關注，對抗爭者特別對學生的關心，甚至連學生這兩個字都沒有出現過。張翔說各方要理性務實去解決紛爭，看似很中立的言論，但他後半句莫再訴諸對抗已經徹底地揭穿了他根本只是想維穩，叫我們不要再搞那麼多事。張翔身為港大校長，但毫無教育工作者應有的風骨，不單止不關心、不愛護站出來為公義去發聲的學生，甚至乎去譴責他們。敢問一句，他對不對得住港大校訓「明德格物」這四個字？針對張翔譴責暴力破壞性的行為這一點，如果你認為暴力就一定是不對的話，我不能夠認同，或者可以認真思考下以下這一段的說話。如果一個人他相信在任何情況下使用暴力就等於不對，我會稱他為絕對的和平主義者，他覺得只可以用道德感召去阻止衝突的發生，那就是說他是反對軍隊和警察的存在，因為他們是運用武力去達到目的的團體。 Suppose 警察的存在就是去用武力去維持秩序，大家日常所享有的和平亦都是由這些武力去產生的，他們不一定要用武力，但要展現出這種準備和決斷，當人家知道你真的會用武力的時候，這種武力源而不用都可以發揮到作用。大家說，甚至乎是我們校長說暴力就是不對，其實說的是誰去執行武力。他們不是想說暴力就是不對，或者他們應該說他們想說的是示威者暴力是不對，我絕對不認同。既然大部分人都認為都不是絕對的和平主義者，都覺得要有一個武力團體去保護香港人和維持秩序的時候，而當香港警察擔當不到這個角色，甚至乎會調回去威脅香港人，那誰去擔當這個角色呢？大家看到的勇武派抗爭者其實就是一個這樣的武力團體的初型，他們的力量雖然未發展到可以保護所有的抗爭者，但他們已經有那種要用武力去保衛家園的意識，亦都慢慢發展出要保護勇武抗爭者共同進退的能力。
在七一攻佔立法會那一晚，最後 leave no one behind 的那一幕，那種即使還有一個同伴，我都要去奮身救他的精神，是展現出甚至乎超過了軍人的氣魄和情操。我們可以想想，當香港警察已經成為政權的機關之一，他們已經不再亦都不可以以保衛香港人和維持秩序來為目的，他們只會執行政治的任務。在未來的日子，香港人必須要有運用武力去保衛自己和家園的準備和決心。在最差的情況下，我們只可以自己去保護自己。梁天琦在2016年已經提倡以武制暴，希望大家不要再抱著武力暴力就等於不對的心態，而去想想怎樣合理地使用武力對抗暴政，保衛家園。我希望校長可以擦亮眼睛，認清現實，去洞察香港現在的環境，亦都希望每一個香港人繼續努力去武裝我們的思想。在守護香港的同時，我們都需要守護我們現在身處的港大，不要令港大淪陷。希望每一個港大人繼續加油。大家好，我是馬禮上堂宿生會代表馬浩天。在最近一個月多月的日子以來，市民為了香港政府推行修例工作發聲以表強烈反對。正當社會充斥著不同的聲音和意見的時候，政府的回應和處理手法令人髮指。有示威者包括大量的學生和青年人，將行動升級以回應政府由修例的諮詢工作到現時多番的漠視民意、充耳不聞、視若無睹。然而，校長在7月3日發表聲明，表示立法會大樓發生的暴力事件令其深感痛心，破壞性的行為應予譴責。校長張翔認為理性而務實可以解決到紛爭，各方主動開展對話，社會的裂痕會得到復和。但市民103萬市民去遊行，200001名市民和平遊行，得到的是宣布二讀，利用語言藝術指暫緩修例工作，無時間表，甚至最近講的壽終正寢 ，The bill is dead。林鄭出記者的時候說會溝通，而至今唯一見到的溝通的意圖就是閉門會議，只是商議同一些幾間學校的學生會去討論，將廣大的市民拒諸於門外。張翔是否認為解決紛爭、修補到裂痕呢？在7月10日，張翔透過內部電郵作出回應，當中他所講的 Let us continue our tradition of peaceful dissent and resolve our differences 還是否成立呢？作為港大校長，曾否同港大學生溝通，了解學生訴求或者意向？校長亦有否為學生譴責警方濫用職權，譴責同學生持對立立場的人士對學生動武呢？我們對於校長在7月10日下午收下學生的聲明和當場作簡單的回應表示欣賞，但是在晚上的回應，我們都還未見到校長全面正面地回應所有的訴求，亦都未見到校長了解行動而的因由和學生的無奈。我有朋友跟我講過話，我們是生於亂世的一班年輕人，因為我們在這個社會這麼動盪的時候，作為一個港大的學生，我們要出去遊行示威，作不同的行動以發聲，以去制止政府做一些不合理或者我們認為錯誤的決定。但是在這個時候，校長就是偏偏是譴責緊示威者，譴責緊有這麼多個港大學生的示威者，說他們的行動是錯誤的，這個是一個很大的失望和很大的 drawback。 最後校長回應中表示 It was never my intention to please or to place blame， 但是譴責 condemn 已經是 criticize 的意思，希望張翔理解體諒學生，保護支持學生的動機，不叫我們一班學生望著屬於香港人的地方，我們的未來感到無力絕望。多謝。大家好，我是香港大學學生會李國賢同學生會代表鄭海瑩。在這裡想跟大家分享一下，為什麼我們明明 Sand Break 不用上學，都要特登大熱天時來到 Happy Park 進行集會。社會上這麼多人都譴責暴力，為什麼之前我們港大學生都沒有好像這次那麼憤怒呢？
答案顯然易見，期望越大，失望越大。作為香港第一學府之首，張翔校長他欠缺對民主自由的追求不特止，甚至連對學生的基本關心和理解都沒有。試問怎樣可以說服到我們以這個校長自豪呢？以我們社堂之前有傳給警察搜捕為例，不單止社監、導師有站出來表示對我們被捕堂友的支持，連 Dr. Eugene Leung 都有到場穩定軍心支持學生，甚至連有堂的社監都有發聲明表示站在學生的一方。但是張翔校長呢，他一句聲都沒有出過。然而張翔並沒有回應的不單止是學園裡面的 白色恐怖，警方放了這麼多粒催淚彈、這麼多粒橡膠子彈，速龍部隊沒有帶委任證，旺角遊行還對示威者濫施暴力、毆打他們，全部都有我們的同學、我們的堂友受害其中。那這些是不是暴力啊？如果張翔你沒有心 to please or to place blame 任何一方的話，希望你各打五十大板，出多篇聲明譴責警方、譴責暴政。所謂明德格物，品德修行一定是行先。社堂作為補足課堂以外知識的平台，更加要鼓勵大家明辨是非、堅守信念。好多謝在座各位以至全港的同路人，過去這一個月相信一定身心俱疲，辛苦了大家。但要記住，我們場仗未打完，警方濫權沒有人追究，政府更加暗推監控鄧柱、信用評分，七大訴求一項都未達到。不是見到堅持，不是見到希望才堅持，而是堅持才見到希望。寄予各位對準暴政，守護我城，香港人加油。大家好，我是聖約翰學院學生會代表鄧月欣。在過一個多月以來，我們香港人為了維護我們堅信和重視的公義、民主、法治，一次又一次地走上街，團結一致地發出屬於我們的吶喊。但是我們的呼求就不斷地遭受到政府冷漠的回應。幸好的是，我們香港人沒有因為這樣就灰心放棄，更加在這個嚴峻的社會環境下繼續意志堅定地向前推進，希望終有一天香港政府會聆聽我們市民的聲音，回應我們簡單的訴求。在近日的社會活動裡面，我們香港大學的學生更加是屬於非常積極和活躍的一群。我們作為知識分子，清楚地明白到維護香港法治精神的重要性和一國兩制的價值。除此之外，在這場運動裡面，我們其實可以說香港大學是有高度的參與性。從這個李國言堂的事件到多次傳出有警察在校園裡面行動，我們香港大學學生絕對可以說是受到白色恐怖影響最深最深的一群。但是張翔作為香港大學的校長，從來都沒有出面作任何的回應或者表達回對我們學生的關心，直至他受到多方面的壓力才作出一篇極短的聲明。我們今天站出來所說的話，最後可能會跟我們對香港政府說的話一樣石沉大海。但是張翔校長，我們不奢望你和我們一起站在最前最前線，但我們希望你在思想上是與我們同行，真正地背負回香港大學校長這個名銜。多謝。大家好，我是施一堂學生會代表李佩聰。今天是7月12日，上個月的今天，香港警察無情地向示威者投放催淚彈，發放橡膠子彈，是香港黑暗的日。這一個月裡面，反送中的社運持續，發生過林林種種的事件，有港大學生被捕，有社堂恐被香港警察進行搜捕，更加有學生以命相間。我們學生經歷的是悲傷、是惶恐、是白色恐怖。這一切一切發生在香港，更加是發生在港大這個校園裡面。有關港大的大學管治、大學的立場，大學管治
張翔作為我哋港大嘅首長，佢嘅決定同埋一言一語都係同學生息息相關。長達一個月嘅社運發展至七月一號，示威者衝入立法會。喺呢一個時候，張翔先首度開腔發表聲明，譴責學生暴力行為。我哋當時感受到嘅唔只係憤怒、遺憾，更加係對校長嘅立場感到不解。港大百年基業，從來都係提倡學生自主、師生自治、師生共治。係由幾時開始呢一份自主同埋共治變成譴責學生呢？我哋欣賞張翔校長喺輿論爆發之後有發表一啲回應，亦有親身接受公開信。但我哋唔係需要一啲空泛嘅言論，我哋需要正面回應同埋承諾。我哋而家喺中山廣場進行集會，我哋學生坐到上中山街，我哋只係想學校長承諾保障港大嘅言論自由，同埋承諾唔會對學生作出處分。張翔教授嘅回應入面有一句令我覺得好深刻，佢話自己係一個科學家，但我哋想指出，不論你嘅出身、你嘅專業、你而家嘅職位，正正就係港大校長。我哋明白校長呢一個位置唔容易做，前任校長馬飛森、鄭耀宗呢一啲校長都曾經經歷過呢一啲公關災難。但係你為人師表，無論作為老師定係長輩，都請你從學生嘅角度出發，以身作則。張翔校長，希望你可以以呢一件事為鑑，喺落每一個決定、講每一句嘢之前三思，唔好令港大百年基業毀於一旦。最後呼籲各位堂友、港大學生，堅守自己嘅核心價值，毋忘初衷，同埋呼籲張翔校長回應我哋訴求，光復港大，守衛我城。多謝各位。大家好，我是孫志新堂叔生會代表葉子樂。首先好多謝大家來到今天的集會。作為港大學生，我們很清楚自己的身份，亦都明白自己的責任。身為社堂代表，於最近這一個月，我們都盡力希望堂友可以知道社會正在發生的事。近日社會動盪不安，不單止在校外，在校內亦都瀰漫著白色恐怖。作為一校之長，本應關心和保護學生。早於李國言堂之時，校長並沒有出來安慰學生或者嘗試了解事件。到最近七一之衝突，張翔甚至譴責市民作出破壞性行為，站於暴政和強權的一方。整個六月，香港民心動盪，面對只想表達訴求的初心，100萬人、200萬人遊行，6人死間，換來的是一次又一次的無視、暫緩、壽終正寢等字眼，疑似被捕、無辜市民受襲擊、戰友犧牲性命。我們要爭取的已經不是撤回修訂條例那麼簡單，更要向暴政、強權討回公道。於校長就公開信之回覆，他譴責一切的暴力行為，但作為港大校長，難道你看不到警察的濫權？難道你真的在你的校長室裡面不問世事，絲毫無這個同情之心，以致明辨是非的能力？其中一位犧牲的戰友都是大學生，跟我們一樣都只是20出頭的年輕人。在這麼悲憤的事情發生之後，我們的校長做的第一件事居然是譴責市民，而非關心學生。張翔教授，我希望你可以知道，保障學生、港大學生安全是你的職責，不要再打算用這些這樣的聲明或者電郵來敷衍了事，正面回應我們的訴求，做回你應該要做的事。我無法想像香港人需要多大的勇氣才願意走出來同暴權對立。面對不公義，我們要做的事是企硬，只要一個訴求未達到，我們都不可以放棄。梁天琦曾經說過，黎明前夕的黑暗是最黑暗的，但我相信只要我們堅守我們的信念，黎明將會有到來的一天。We cannot let the city fall. 我們的仗還未打完，香港人加油。Testing.
大家好，我是太古郎宿生会的代表罗启华。一个月前的今日，警方向手无寸铁的示威者施放超过150粒催泪子弹和橡胶子弹。警方用的是不对等的武力对待这些手无寸铁的示威者。不少的示威者被警方恐吓，甚至打到头破血流。警方对示威者的种种暴力行为，以及整个六月的各种示威活动，校长张翔都好像对这些事视而不见。藉住成员，Testing。藉住7月1日，张翔先生先出一段短短的声明，去谴责示威者的暴力行为。当中有一句话：示威者莫再诉诸对抗。意思是不是要我们乖乖地接受政府强推的送中条例呢？他所出的声明实在是不能够接受，亦令一众的学生和教职员非常失望和愤怒。张翔先生完全没有考虑到底是哪个迫使到这些示威者要视死如归地去冲击立法会。在他的回应当中亦有一句话， I fear we would reach the point of no return。我很希望张翔校长可以好好地想想，到底是谁造成今时今日这样的局面，到底是谁逼到香港市民再无退路。身为一校之长，你应关心学生，关心时事，但是在这个校长身上，我们见不到有任何以上的特质。在早前你的言堂都有传出有警察会来社堂搜查，但是这位校长亦没有亲身地出现在校园内任何一个地方去声援学生，亦没有去帮助学生任何的事情。我在这里很希望校长可以站在学生的一边，停止谴责示威者，可以希望校长可以尽快和学生进行一个公开的讨论，去了解学生，了解时事，了解翻點解我哋會喺呢度，點解我哋會進行呢個集會？多謝。多謝咁多位同學發言。接下來我們有請香港大學學生會2018年度大學事務秘書李志成同學。May we now invite the University Affairs Secretary of the Hong Kong University Students Union Session 2018, Mr. Daniel Lim。 大家好，喂，起開啲啊！各位，我是香港大學生會2018年度大學事務秘書，文學院4年級生李子成同學。2018年7月，我時任學生會會長黃庭峰和學生會常務秘書梁浩朗三個人和啱啱履新香港大學校長張翔會面。在會上我們是覺得校長非常親切，很樂於聆聽學生的訴求，和那時他甚至是身體力行，會用筆和紙去抄低學生代表講過的每一句話。這些所有的場面我都歷歷在目，但估不到在今日同一個七月我會站在這裡。我現在的心情只有無比的失望和憤怒。林鄭月娥政權倒行逆施，強推逃犯條例，令到社會嚴重撕裂，警察就淪為政治的機器，向手無寸鐵的市民、學生射催淚彈，甚至是槍擊市民的頭部，血海滔滔，令人觸目驚心。校長張翔神忍到七月一日才突然間出來譴責社會這些這樣的年輕示威者，實在是厚此薄彼，簡單來說即是大細超。今日不同的壓力團體和香港大學生會大學事務委員會的人和我們所有廣大的學生一起聚集在這裡，
就是要聲討這個不義的冷血校長。我校校訓明德格物是出自禮記大學，大學之道在明明德，在親民，在止於至善，即是說親民是親近民眾之義。近這幾個月，林鄭月娥令到一場又一場抗爭運動越演越烈，實在是責無旁貸的，甚至導致我們有四位的年輕人以死相隔，失去了寶貴的生命。但是這個冷血政權完全是漠視，令到民怨不斷地累積，才會導致7月1日的立法會衝突。我們的年輕人全部都是格物致知的一群，全部都是有獨立思考的人，每一位參與衝擊的年輕人都知道可能要面對暴動罪，說的是10年或以上的監禁。但是這班這樣的年輕人都是義無反顧，他們絕對不是校長口中的暴力，用暴力的人，他們只是用武力去打開立法會的大門，用武力向政府要求對話，打開對話的大門，用雙手喂，起開啲啦，好，繼續。好，我哋年青人只不過係用雙手去開作一線線嘅曙光，反而安坐喺柳露絲樓10樓嘅校長就咁樣嘆喺度，竟然出篇咁嘅冷血割席嘅聲明，草率定性，實在令我輩年青人無比咁憤怒。而講起大細超同埋暴力，用校長嘅標準，香港大學過去咧係盛產好多暴徒嘅，其中有一個佢刺殺政府官員，佢用政府香港作為基地去搞革命，佢破壞一個國家嘅制度，而佢嘅銅像就係重立咗喺呢度。呢個人叫做孫中山。我真係對校長感到無比嘅憤怒同埋可恥。以下咧，我將會枚舉一系列畢業自香港大學嘅人，睇下佢哋喺呢個時代巨輪之下唔同嘅失常。作為政府同埋行政會議嘅成員，林鄭月娥、張建宗、葉劉淑儀、湯家驊呢班港大畢業生，自從成立2017年林鄭班子以來，不斷咁樣去打壓年青人，先係褫奪年青人嘅參選資格，之後變本加厲褫奪手握10多萬票嘅民選立法會議員，而家竟然厚顏無恥咁樣出嚟就話要同青年對話。港大嘅發展歷史係必然會記住呢班千古罪人嘅。之後，我而家要講呢個張翔教授。他們這班這樣的人濫用制度暴力，張翔教授是沒有譴責過他們的。會啊，講到我繼續。而以盧偉聰警務處長為首的一班黑警濫用暴力槍射市民、棍毆記者、恐嚇學生，張翔都是沒有譴責。喂，係啊，真係依個林鄭月娥同埋張翔咧，真係天怒人怨，搞到個麥咧都係咁失靈。唔緊要，我哋而家繼續。示威者喺立法會打破玻璃，神隱咗近半月嘅張翔。我哋港大學子係恥與為伍嘅。中國思想教育家孟子曾經講過：幼吾幼，以及人之幼。
我是六月九号被人围捕的两位港大生之一。过去几星期亦都有不同的港大学生因为参与不同的社会抗争而被捕。张翔是从来没有对我们伸出过援手，是连一句慰问都没有，完全是任由这些学生去自生自灭的。现在就摆出一个这样的姿态，出一篇这样的冷血声明跟学生割席，直头是一把刀这样去插入年轻学子的心里面。现在我们就双线发展，两支咪现在都在我手上。我希望校长可以拿回教育工作者的风骨，幼不幼以及人之幼，否则我深信我们的不同港大同学的抗争行动必定是会不断地升级，我们将会在柳路支流和他周旋到底，我们将会在校长宿舍和他周旋到底。遍地开花的连龙墙现在正是怒放着，我们港大学生一定会用智慧拥抱自由和责任。多谢。接住落嚟，我哋有请香港大学反送中关注组梁仿维同学。May we now invite the representative of Hong Kong Youth Anti-Extradition Bill Amendment Concern Group, Mr. Ferguson. 各位港大同学，咁多位校友，咁多位老师，咁多位港大职员，大家好。我是香港大學反送中關注組的成員梁仿維。在一個月之前的今天，我們香港人見證了香港警察他們用暴力去鎮壓我們。在一個月前的今天，在一個月之前的那一場運動，它改變了我們香港人對社會抗爭的想像。我們開始接受，我們面對這個極權，我們要放低一些底線，我們要放棄一些道德高地，我們要用更加激進的方式去跟這個政府以死相搏。但是立法會大樓佔領的示威者將這個示威行動形容為是一個 destructive act。 完全沒有理解的情況之下，
見到一件單一事件，見到立法會爛了幾塊玻璃，就即刻趕住出嚟大大聲去譴責一班年青人，譴責示威者，譴責佢自己的學生。佢積極不斷咁去話自己是一個科學家，但係佢連科學家最基本求知探真的精神都冇，實屬是我哋香港大學的恥辱。其實今天香港赤化淪陷去到一個咁嘅地步，除了是因為我們要面對一個極權政府，更加多的是因為香港社會有太多好像張翔這些這樣中立偽善的人，他們每一次見到暴力只懂得譴責，他們只是懂得去搶佔不同的道德高地，但他們每一次都會無視這個政府的制度暴力，無視警察怎樣對年輕人，怎樣對市民去濫暴，他們更加無視香港人是走過多少步，香港人是試過多少和平抗爭的手法，才要走到最後這一步，選擇用衝擊立法會的方式去表達他們自己的訴求。在這個社會當中，很多中立的人士他都很喜歡說一句說話，就是說在雞蛋和高牆之間，他們永遠都會站在雞蛋的一方。但我想說的是，這句不是一句很簡單的口號，沒有裝裝的雞蛋依然是雞蛋，相比起政府的暴力，不論是他們的制度或者是他們的警察部隊，再激進的示威者都是顯得弱不禁風，而相比起政府多年來對我們的一切惡行，今天示威者所做的事情可以說是九牛一毛。所以希望大家明白，武裝組的雞蛋都是雞蛋，我們永遠一定要站在雞蛋一方，我們一定要知行合一，不要只叫口號，我們要在輿論上，我們在行動上都要跟抗爭者和年輕人一起行，只有一起行，香港人才會有機會一起贏。多謝各位。有新代表候選人蘇智恩同學。May we now invite the PG representative, Ms. 蘇智恩。攞直啲啊 ！Harry， 大家好，我是心理學系的二年級博士生，亦都係近日研究生會不停出 mass email 攻擊的一位會員。新的論壇上面，當時呢他竟然可以呢已經來了港大幾個月了，就當眾問大家，哦，其實I don't really know, but how many halls are there in HKU? 幾個月了來了，接著下一句問題更厲害，actually what are the differences between halls and residential colleges?然後我就知道這個校長根本就不 care 港大的校政。第二個印象呢，就是他編譴責聲明，大家都已經說了很多，我不會再不停重複又重複大家今天講過的事了。第三個印象呢，就是我近排聽到的一個小道消息，一個故事，就是一位已經離了職的人士講的，就話說呢，我們這位所謂的校長去 UHS 看物理治療的時候，用自己校長名義打尖。Kissing 是幸好講完個故事，如果不是在那個團隊不是那麼好啦但是這三件事雖然都好像分別不是特別講了什麼，
陳教授咧唔係好講到佢嘅為人啦。第三件事加埋一齊咧，就令我咧聯想到鄰國嘅文化啦，亦都顯示到咧港大咧係喺度急速赤化緊嘅。咁可能大家都會聽到消息啦，就係話聽日嘅星期六嘅靜坐咧係取消咗嘅。如果大家未知嘅話，而家我話俾你知。咁但係其實我哋點解會取消咗聽日嘅靜坐呢，就係、希望可以集中火力，亦都等緊大家養精蓄鋭咧，去面對一單更加係顯示個廣大赤化，亦都係迫在眉睫嘅嘢。咁就係其實係研究生會嘅事件啦。我諗大家都可能有聽過下啦。咁我先講一講我哋禮拜日嘅目標咧。在公開那裡基本上大家都投了票，就是想完全解散香港大學研究生會。我們都會講一下理由的，但是先講一點背景資料呢，就是在研究生會在93年呢，有一班基本上唯威威的研究生，好像一個食飯麻雀會一樣 誕生的。在97年的時候，我都不知道為什麼97年這個這麼敏感的時期就納入了學校的架構裡面，某程度上學校就給了他一定程度的認可。而在這一兩年來呢，他們就急速擴張，而現在基本上在每一個 UCOM 都已經有他們的代表了，大學裡面的委員會。其實在大學這個這樣的認可裡面，首先我很想今天公開質疑大學一件事，就是港大學生會呢之所以有現在的地位呢，是他在香港大學的 statute 入面嘅。我想問一下，究竟 PGSA 喺唔喺香港嘅 statute， 香港大學嘅 statute 入面，究竟我哋研究生入學點解要將我哋所有嘅資料俾佢哋？點解我哋每一個人都係佢哋嘅必然會員？究竟你有冇問過學生有冇認可？究竟學校係咪干犯私隱條例？咁大家睇新聞可能都見到依兩單依一單咁嘅研究生嘅改憲嘅最大爭議咧，就係話佢消除咗依個繁體中文，用繁體中文嘅。Testing. 評議會的主席咧，係深刻會變成他哋銀行户口的擁有者，兼且咧，佢哋嘅新憲章入邊咧係有允許收受貴贈同禮物的條例嘅，係咪又好似啲鄰國文化？而且咧，佢哋咧仲想搞啲冇監管的網上條票啦，諸如此類、諸如此類嗰啲啦。總之，其實成份都是紅色的咯。咁其實今天嚟到咧，就是想大家係無論研究生又好，唔係研究生又好，禮拜日咧一起去聲援咧依一個即係大家去反對佢哋依個行動嘅。咁其實佢哋禮拜日咧會舉行依個周年大會啦。咁其實個周年大會都圍咗好多獻啦，但係最主要就係佢哋鬧我咩咧？就係鬧我如果 send mass email 咧喺周年大會度提出動議咧，係嚴重干涉我會內政。其實我都不太知道一個會員怎樣去干涉個會的內政，因為會員就是內政。你是
Test. Perfect.成日打斷曬，唔知講到去邊。係啊，江澀內政。咁咧，佢講到我好離譜啦，咩司馬超之心，路人皆見啦，咩都唔知係咪為研究新福祉著想啦，咩其心超然若揭啦，諸如此類嗰啲啦，懶係好似 sell 自己啲中文咁。但係其實咧，佢哋自己做啲嘢咧係更加過分嘅。咁我想知，大家都知道啦，前幾晚其實都有不停有一啲我唔夠膽話內地身啦，因為唔知道身份。但有啲人啦、就嚟做獅子狗，搣咗我哋學校啲 poster 啊嘛。嗱，好多人我哋都唔知係咩人，但有一位我哋知道嘅，佢就係2018至2019年度研究生會嘅會員及校友部部長 Harry Yu。佢咧就係吹雞叫大家搣字嗰個，而且大家都識佢嘅。咁依個大家都知道，依啲係咩人啦？咁所以咧，另外咧，亦都有一單嘢咧，就係學院咧已經報導咗，其實佢哋涉嫌挪用公款。咁其實我覺得大家都無論係研究生又好，唔係研究生都好，其實都唔會想呢個會再孭住香港大學呢個名噶啦。正如我哋都唔想張牆孭住香港大學校長呢個名，係咪先？咁所以拜託大家，星期日我哋會喺1:30喺研究生堂集合。地點咧係研究生堂嘅黃金武講堂，其實你應該去到 graduate house 都會見到噶啦。咁無論又係講多次，無論係研究生好定唔係研究生好，麻煩大家都希望大家可以出席。聽日頭一日，然後後日大家一齊出嚟，唔該。Testing。Well, since this is a call for actions, I will briefly recap the matter so that non-local students can participate as well, because we are not excluding anyone. Well, I'm not going to repeat the stories, but I just want to talk about the subject matters right now is the constitution violation of PGSA.And their new constitution being totally unreasonable and nonsense. So there has already been alleged embezzlement with PGSA previous exco and now council chairman, reported by undergrad. And also their new constitution has basically appointed council as the highest authority of PGSA.And also the account holder of PGSA Bank's account. With previous record, it clearly shows some signs of alleged corruption and obviously could not represent HKU postgraduate students. So no matter whether you're postgraduate students or not, we are canceling the sit-in tomorrow morning, but please come to the graduate house on Sunday at 2 p.m. to support our movement to completely dissolve the Postgraduate Student Association so that they cannot represent us anymore. Thank you. Thank you.接下來有請香港大學校友關注組的麥東榮先生。We will now invite the representative of Hong Kong U Alumni Concern Group, Mr. Mac Tong Wing.首先好感謝學生會係今日搞依個咁嘅集會，主要係一個好重要嘅信息，就係話港大人唔係落得虛名嘅，我哋係做實事，關心翻港大嘅發展。我哋 care 香港大學嘅，係咪？我本身係港大校友關注組嘅副召集人，咁我哋係2015年陳文敏事件之後所成立嘅。咁基本上本身我自己都，我就比阿陳教授再早少少，佢29年，我31年前喺香港大學畢業，咁就都有8年幾啦。咁我自己本身都係做過學生會，咁都非常之能夠感動有咁多人可以出到嚟呢度今日呢個咁嘅集會。咁今
次嚟講，我相信喺成個張翔校長喺處理翻呢個事件裏面咧，好明顯頭先已經有好多人已提咗佢哋嘅觀點。咁我諗我喺度就唔會重複，但我諗講翻一啲我自己一啲嘅觀察同埋一啲嘅睇法，同埋喺關注組方面嘅立場。咁唔好長嘅，你唔使擔心。咁我諗喺我本身通過關注組或者係其他場合，都有唔少嘅時間喺過一年咧，同阿張校長係有一個碰頭嘅。咁我諗亦都頭先大家都有不斷嘅提到，張校長對於佢自己作為一個科學家或者係 scientist 嘅一個身份，去表述佢啲嘅觀點，或者係佢即係話比較直率啲啦，或者係一個諗法。咁但係我諗喺成個回應翻呢一個事件裏邊嗰個聲明裏邊咧，我哋係喺好多校友裏邊咧，係深深感覺到咧呢樣嘢係好有問題。咁我諗第一點好簡單，其實都唔需要複雜啦。我哋攤開八大校長一打橫一睇，都大家都心都沉噶啦，即係唔需要太複雜。即係我諗喺呢啲地方上嚟講，我亦都有一個觀點，就係當張校長佢自己本身係以一個科學家嘅態度去睇呢個問題嘅時候，科學家唔係一個身份，我覺得係一個態度。你點樣睇一件事件嘅本質，同埋你件事依件事嘅發生嘅情況之後，佢有個表象。個表象就係、第一，八大院校長一出嚟，佢自己去比較一下，點解有咁大嘅差異呢？佢會唔會係咪話要有一啲唔同嘅？會唔會俾到你一啲好唔同嘅感覺咧？唔係話我哋一定要跟其他大校長，而係話佢會唔會諗到點解淨係佢一個會有一個咁樣嘅譴責上嘅一個態度，而其他大校長冇咁嘅態度？係咪其他大校長覺得唔係佢嘅觀點係佢嘅佢係有獨特嘅觀點咧？呢個第一點，我嘅觀察上，佢好似未必能夠理解到呢個 point。第二點嚟講就其實校長係喺上個禮拜五有一個 alumni 嘅 leader lunch 嘅。係喺中環有大概14位140-150人到參加啦，我自己就參加啦，作為一個校友咁比較詬異嘅地方就係、其實喺當日佢係冇任何嘅人去問佢問題，佢其實係再次重複翻嗰個聲明嘅態度內容，我都差啲企起身想咩，不過俾面啊，奧斯恩啊，楊志之教授當場係做緊嘅，咁我諗喺呢啲地方上咧。最大的問題就是他似乎有一個很強的一個 scientist 的一個身份的時候，他認為他的事是對的。我想在這點上面，我想剛才有不少的同學都提到，你現在不是香一個 scientist， 是香港大學校長啊。我想大家有點很清楚，就冇人會有一個期望他會好像蔡元培，雖然大家很多人講很多蔡元培嗰啲，咁大家現實啲講句，睇翻張翔校長的幾位前任。我就叫做有少少叫做有啲美好嘅年代。我最後嗰日，我嗰年嘅校長係黃金武。黃金武之後有邊個校長係得善終嘅？其實由頭到尾個講法就係話，你如果作為一個 scientist， 你嚟之前，你研究一下，咦點解坐親呢個位都好似四個都係咁樣嘅咧？其實已經反映到香港大學嘅校長本身係遠遠不止於一個好簡單嘅一個校長。佢代表咗香港八大院校百幾年我哋嘅基業所賦予嘅校長一個比較重要嘅一種大家嘅覺得佢一個超然嘅地位，有一個代表性，有一個社會對依個校長職位嘅期望。嗱，咁我哋唔係要求將我哋嘅期望話校長你必須一一滿足一一達到，我諗我哋依個唔係我哋應有嘅態度。但是會不會有些基礎有些基本在這裡呢？那這部分來說呢，我覺得校長是做不到的so far。那你7月1號的聲明，那個7月2號的聲明，7月3號的聲明，跟著你的alumni list到前日，我觀察到一個很有趣的地方，大家都有留意到，前日星期三的時候有20多個的代表去交這個這樣的請願，一個聯署信。我一眼看下去，咦？點解呢個香港大學變成咁嘅咧？20個裏邊，我數過，大概有17個戴口罩咯，3個冇戴口罩嘅。我自己好深刻啊！作為一個大學嘅曾經個持份者，自己喺呢度答：幾時喺香港大學嘅校園裏邊，我哋或者你哋去見一個持份者去見校長嘅時候要戴口罩咧？咁當然有啲講法就係佢哋有一個態度嘅表示，但係其實當校長作為一個 scientist。你會不會想到一個為什麼這些人
要見你的時候戴口罩啦，因為那種恐懼，甚至乎就以今日嗰個嘅集會嘅第二、第同第三項訴求，其實我哋有冇見到校長好具體地去秋後算帳，或者係話禁止學校嘅言論自由咧？咁呢一樣嘢，我其實係好希望能夠今日通過呢個集會，能夠有一種好間接方式，俾翻校長一個信息，就係話你係攞唔到校園裏邊呢啲 stakeholders 佢對你嘅信心，你甚至乜都未做，我就要你應承答緊，即係話你唔好秋後算帳，你要保證我哋有個言論自由，就係因為你出咗一個咁樣嘅聲明，而個聲明係好明顯係冇你所提佢所提到嘅科學家嘅求知認證精神，點解啲人會衝？咁我諗呢樣嘢喺其他七大校長裏邊，起碼嘅聲明裏邊唔多唔少都有提及。咁呢部分我諗係希望能夠直到今次嘅集會，我哋嘅論述，我哋嘅好重要就將個信息俾翻校長知道，佢而家係企喺一個好非常之危險嘅位置上。如果唔能夠喺一個比較合理短嘅時間之內處理翻呢個問題，佢將來係唔能夠再好容易執行到佢校長嘅職務。咁我諗希望今日呢個集會能夠達到呢個目的。咁而我哋關注組校友嚟講咧，我哋作為香港大學喺條例裏邊嘅成一個校一個 members of the Hong Kong University 嘅話，我哋會堅持同埋學生教職員同樣係作為一個大學嘅成員之一，密切監察去保護翻、守護翻我哋香港大學佢嗰個嘅獨特嘅位置，同埋佢嗰個嘅核心價值嘅精神。咁呢部分我哋已經係做緊一個聯署嘅聲明，咁喺我哋嘅 Facebook Hong Kong U Final Lines of Defence 嗰度，咁希望就係能夠捲入更加多嘅校友去提出我哋嘅訴求。我哋嘅訴求唔係好複雜啫。第一，我哋覺得校長嘅聲明係不恰當，我哋對佢表示遺憾。第二，好重要嘅地方，我哋都唔係淨係鬧啊，佢要做一啲好實際嘅工作出嚟，去聆聽翻校園裏邊持份者，特別係學生，呢個係佢嘅 stakeholder 最大嘅一個 constituents 嘅聲音，用唔同嘅方式去回應翻你哋嘅一啲嘅訴求，未必一定要應，一定百分之一應承你哋嘅，要傾啊，起碼都要做翻一樣嘢。第三，好重要嘅地方就係話，而家我哋已經好清楚，有港大嘅學生係受到拘捕，咁香港大學校方會唔會喺依點上邊去俾佢提供應有嘅援助咧？咁我哋覺得佢應該要做嘅。最後一點就係話，好重要嘅地方就係話，你或者張翔校長必須要有一種嗰種嘅實際嘅行動，去做出你所講話頭先喺唔同場合對話關心學生，因為你做唔到嘢嘅時候咧，我諗大家都好清楚，即係 only speaking 係唔夠嘅。只是做了打嘴炮而已，或者國內的術語。我想這部分呢是我們關注組很希望能夠校長能夠理解到今天的對他的不滿並不源於大家對他的不切實際的期望，而是說我們希望有一個合理的期望，你應該做到那樣東西的。這樣東西就是我們希望能夠達到的東西。今天不阻大家的時間，也很多謝給我機會，我們校友發揮。但是很重要的一點就是說，校友是會同學生、教職員守護港大的 ，OK？ 港大人加油！唔該曬，麥先生。最後，我哋有請學生事務長梁日千博士。Lastly, we will have the Dean of Student Affairs, Dr. Eugenie Leung。各位，我想首先講兩句我自己嘅説話。咁我係好想話俾大家聽，學校是很願意去支持每一位受到這件事困擾的同學，所以如果我們的輔導服務可以幫到手的話，我們是願意做到保密的服務的，是會遵遵守你們的私隱的。第二呢，就是如果有任何同學是需要一些的協助的，請你同
我哋嘅同事聯絡。咁我企出嚟咧，係要做一個好要做一樣嘢。係校長咧叫我幫佢幫佢轉達咧一個佢嘅信息。咁首先我會將最主要嘅嘢咧係用廣東話一講一次，希望各位俾呢個機會我。校長請我轉達，係希望同大家講，唔好意思，佢今晚咧係嚟唔到呢一個晚會，因為佢有其他嘅一啲問題。佢嘅希望就係喺校內會有一啲嘅機會，可以同同學、教授一起交流同埋討論而家香港嘅困難，同埋佢可以希望可以有一個更深、更廣嘅層面上面清楚明白問題嘅背後，同埋點樣先可以修補到社會嘅裂痕。佢喺琴日已經對大家做咗一個回覆，就放咗喺港大傳媒嗰個網頁嗰度。咁容許咧，我簡單咧幫佢講幾個重佢嘅重點。佢話：我個人堅持反對暴力，早前嘅回應並冇指責任何人嘅意圖。學術自由、言論自由同埋集會自由都係香港大學嘅核心價值，校長會堅守，亦都會關顧表達自由時候各位嘅安全同埋福祉。發起今次大會嘅朋友，佢提到擔心師生，大家會提過咧，係擔心師生會因為參與社會活動喺大學會受到懲處。佢話可以同大家講，港大過往從未有學生或者教職員因為參與和平合法的社會運動而受到紀律處分，深信未來亦會一樣。Just let me summarize this message in English. Just 3 points. Please bear with me. This is the president of the Hong Kong U, Professor Xiang Chang. He asked me to read his response. He's sorry that he's not able to attend this forum due to prior commitments. He hoped that he will have the opportunity to reach out to you in the near future.Together with his colleagues, faculties, professors, etc., to reveal broader issues in a deeper sense. And if you want to read his 3 points in his statement released yesterday, please go to the Hong Kong U website under media coverage. But mainly, the 3 points are he is against violence of any kind.By any party and at any juncture. He has no intention to place blame on anyone with earlier response. Academic freedom, freedom of expression, and freedom of assembly are core values of Hong Kong U, which he pledged to uphold. Thirdly, he fully respects academic and research freedom.And he is committed to fostering a culture of free expression and robust exchange of opinions. The university respects the freedom of expression. There has never been and will not be any disciplinary action within the university on students and staff for participating in peaceful and lawful social movements.He said, I look forward to joining you in forums and discussions on reconciliation and rebuilding in the near future. Professor Xiang Jiang, President and Vice Chancellor. Hey,
會有幾多處分啊？我哋而家要嘅校長係要去保護學生。如果集體和平係合法嘅話，我哋使乜去保護啊？你咁樣同我講有咩分別啊？你咁樣咧，你咁樣聲明就污衊學生。你哋嘅熱情咧，我哋明白嘅，我自己本身明白，我諗張翔都明白。但係大家要知道，我哋呢個一個法治社會，佢反對嘅，佢亦都愛學生，我亦都愛各位學生。但係佢反對嘅咧，就係破壞嘅暴力。佢同學生，佢正話第二篇都講，佢唔係唔愛你學生。如果你哋學生有咩法律嘅援助咧？我相信學校會幫助，但是呢破壞的暴力呢是不必要的。我亦都唔想 comment， 究竟警察嘅暴力，佢揸即推拿。大家未去講。我亦都見到有揸磚頭設置嘅暴徒，我亦都見到。我亦都見到咧，我覺得破壞嘅暴力，譬如喺立法局入邊，塗威呢個我哋嘅國徽。你唔承認中國人，我承認我係中國人。我唔係中國人，我喺香港出生。我承認自己是香港，亦都係中國人。我哋覺得咧，我係反對破壞嘅暴力，反對呢個欺凌、污衊。邊個啊？建制派欺凌將軍幾多年啊？邊個啲人都係咁樣做啊？大家可以講下先。我
我亦都咧支持法治。如果係做錯嘢嘅話，亦都應該要處罰。呢個係法治嘅精神。我亦都支持呢個言論自由，包括我而家多謝佢俾我講幾句嘢喺呢度。我當然。好，唔該曬你，先生。咁想講嘅一樣嘢咧，就係學生咧喺呢一度想聽到嘅，係好似呢位先生咁樣樣，好切切實實、確確在在嘅一啲自己嘅諗法、自己啲嘅感受，而並非好似張翔教授咁坐喺 Lo 十樓嗰度揾個人出嚟同佢受罪。多謝你。我相信 Eugene 咧今日係唔需要受呢啲。大家的批評，他只是代張翔講這番說話，但假若張翔真的這麼尊重學生的意見，這麼尊重大家的意見，想跟大家溝通的話，人呢現在我們一起遊行上校長官邸那裡向他表達我們的心意。